好，不过昨天的就职典礼啊，副总统萧美琴她的一言一行当然也是备受瞩目，还有网友在网络上面大赞她的服装是美丽又典雅。 副总统萧美琴在5/20就职典礼上，以利落白色上衣的不规则剪裁闪亮登场，腰间的黑色细皮带呼应下半身的黑色西裤，一贯简洁有力的穿搭赢得网络一片赞虾。而整套衣服其实都是 Made in Taiwan。疫情过后，大家都很重视这个环保还有永续的这个理念，所以呢，我就希望在材料上面的时候是持续像这样子把这个良民的精神带入。 晚宴穿搭也别出心裁，一袭 V 领的白色礼服，用珍珠项链完美的将优雅呈现。手肘与手臂间的镂空设计，呈现设计师的小巧思。而潘以良早在2022年就帮副总统萧美琴设计过国庆的晚宴服饰。其实很提拔，就是台湾的设计师啊。那他也希望是能够让我们有这个能见度，然后让国际的这些有房也好，能够看到我们的设计的服装。 5/20就职晚宴圆满落幕后，萧美琴在21号一早赶往中殿祠，向殉职人员致祭，身穿黑蓝色的简约西服，搭配金扣腰带，整体形象典雅合宜。而这套服装其实是由另外一位台湾设计师简君元亲自操刀设计，将台湾的这些自然景观，然后台湾的戴在身上，然后其实也有就是他开始要承载台湾身兼重任的这种意涵在里头。 在19号的晚宴，简君元更将乔斯发挥淋漓尽致。照片中，萧副总统以一身黑灰相间的改良式旗袍亮相，以蜂巢的概念去做发想，象征团结、合作、努力的力量。希望透过穿搭，也能让世界看见台湾的软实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